欢迎您再度回到节目现场，听海英说故事。每年农历过年前后，都是台南白河镇制作藕粉的季节。这藕粉哦，做起来呢是相当的费工，从挖莲藕、洗粉到曝晒，每一个步骤都得要遵循古法。因此，婆婆妈妈们为了要做出最好的藕粉，更是从早到晚忙个不停。另外呢，说到了藕粉含有丰富维生素 C， 还有蛋白质，是营养价值很高的养生食品。《本草纲目》呢，甚至还封莲藕为灵根。不过市面上出现了很多的假藕粉，消费者吃下假货却不知情。一位电脑公司老板一心想把家乡正统的藕粉让更多人知道，于是呢，他回到了白河参与藕粉的生产与行销。现在跟着我们的镜头带你看看这藕粉到底是怎么制作的，还有真假藕粉要怎么辨别。小山猫挖松了泥土，农妇们一涌而上，拿着小锄头把埋在土壤下的莲藕挖出来。注意安全，安全了，对，莫去让那小山猫弄掉了。哎，对。超大的，你家走啊？哎，六点半开始点。另一队人马坐在矮凳上，拿着镰刀把刚刚出土的莲藕去头去尾，漂亮肥硕的莲藕节才能留下来。这个削完之后呢，把这个搅碎，搅碎成泥状，这个整个搅碎啊，在搅碎之前会先做一个清洗。每年从十一月开始，连续两个月是台南白河镇制作藕粉的季节。路边到处可以看到挖莲藕田的景象，镇上的妇女几乎全部出动，一田挖完换另外一田，一整天的劳力换取1000块的工资，外人看了辛苦，女人们却巴不得有更多的活儿可做。哎，没来加班的在边。切好的莲藕搅碎成莲藕浆，准备进行第二个步骤。阿嬷把水管扛在肩上，开始洗粉。莲藕浆倒在滤网上，用大量清水搓揉冲洗，把莲藕的养分洗出来。浓稠的莲藕浆慢慢洗成莲藕渣，耗时费工，还弄得全身湿哒哒。没感冒了哈，没啦。那不我没感冒，我换下来的。73岁的李如静，凌晨2:30开始带头洗粉，一家子老的，一天只睡2个小时。哎，你要打水哦，困得糟蹋了。洗出来的莲藕水放在水缸等待沉淀。趁空档，阿公阿嬷坐在地上快速地吃便当，老人家不敢多休息，没吃几口饭又跳起来准备过滤莲藕水。过滤的步骤老阿嬷不嫌麻烦，坚持要做2次，避免沙土残留。第一次先把莲藕水倒掉，剩下来的就是沉淀在底部的莲藕泥。第二次的过滤更费工，莲藕泥得加入清水，摇晃水缸，重新搅拌。阿嬷们像摇呼啦圈一样摇着水缸，摇到泥水混合均匀才能停手。这时阿公就把水缸的水倒进滤网，仔细滤沙。哎，你不要盖一刷，哎，这刚做点几的工作，一点几百块。做搞干嘞，哎，做搞干嘞，不要盖。你搞盖，搞古年代搞没溜点嘞，头家讲，阿生你那做太好，阿你好，我看，就那那，无那用，他高点，用爱做他高点消费。
啊，都都拢直接做，啊，就做就就就就，啊，因阿哥做，我讲恁阿伯安尼太好，我做死人就是足辛苦，就是安尼啦，咱靠天公伯爱食饭诶。过滤掉沙子的莲藕水放着继续沉淀，等到隔天早上就会变成粘稠的莲藕粉。接着分装在一个又一个的大碗工内。清晨六点，镇上的妇女们再度动员集结，人手一个中空的缸池，开始刮粉。一手捧着一斤半的碗工，一手刮粉，一边旋转一边把莲藕粉刮成薄片状。这个步骤一定要早上九点以前完成。我们要一大早，大概从六点就开始准备在刮这些，等雾一散，阳光一起来的时候，刚好那个水汽刚好就可以把它带开，所以一定要一大早开始作业。婆婆妈妈们轻轻地刮，看起来力道很轻，其实手得出力，一天下来还真的很酸。靠这個，就是手较酸哦。我手外酸呢，头发拢会安尼摇的，天白的，手白的，酸干的，酸到头上去。酸到头上去哦。对啊，那脊椎啊，脊椎神经啊，酸到最后手酸了啊，就连碗都。弄不动，啪一下，还要弄破碗。对啊，你也知，弄破碗，弄破几下地啊！头家讲一地四十块爱赔，九十块赔了四十块。一碗三十块，一地我讲讲赔四十块爱赔，靠一碗才十块尔呢。刮一碗的工资是十块，水桶里头有几个碗工，就是今天赚的工钱。阿嬷们不嫌钱少。有的都八十岁了，还是闲不下来。旁边没心脏哦，是啦，没有，惯死啦，惯死哦，爱钱，咱惯死就好啦，爱钱啊，爱惯死就好啦。阿妈，你安尼几碗？阿妈五碗啦，看五碗。你看你的便当了，对啊，看看你的便当，哎，看五十块啦，一个便当，哎，倒霉腰啊啦，安尼多好啊，有担心啊？你哪碗哩？阿你哪一档啊？霉腰啊？如雪片般铺在板子上的莲藕粉，至少要晒上两天。制成的过程当中，除了冬天的太阳之外，其他的什么都没有加。在一群低头忙碌的妇女当中，曾志郎显得与众不同。他说藕粉对他而言有太多太多童年的回忆。跟妈妈，我妈妈感情很好。以前在挖莲藕的时候是用锄头慢慢挖慢慢挖，还用那个米娜啊，跟他一边挖的时候就跟一边跟他谈心啊，母子谈心啊。然后有时候挖会挖到泥鳅跟那个青蛙，然后就回去加菜这样子，钱很贵重的，要吃的时候都只有生病的时候才可以吃，要不然平常都不能吃。生病才藕粉可以吃。对，那很好笑的就是，感冒也吃藕粉，牙齿痛也吃藕粉，肚子痛什么都吃藕粉，万灵丹的。对。这位负责设计城市的电脑公司老板，43岁这一年决定收掉公司，回到白河老家，利用网络帮父亲行销家乡特产莲藕粉。父亲过世之后，他继续帮忙叔叔，一边卖一边参与生产步骤。他发现默默耕耘的农人们真的太欠缺行销管道了。最近一些农产品也正在热嘛，那乡下又有遇到行销这个困难，那我在想说，那可以利用我的专长来帮助这些农民把它行销出去呀，这是一个很好的办法。因为我刚开始3年前在做的时候，一般农民还不知道网络这一块，那所以呢，我就说啊，把这一块来补足。曾志郎开始积极寻找合作伙伴，一开始许多阿公阿嬷也不太能接受年轻人的想法。啊，你们去那个都市卖电脑比较好了，那个卖这个没有出息啦，一包才赚几十块钱。但是我不以为意，我在想说，我重点是在帮助我们白河的这个莲藕粉的品牌，
那帮助我们农民走入这个网络的行销这一块。他们在种植已经种了好几十年的这个习惯嘛，你一下子要让他们改变成最新的，比如说少农药、少肥料，他们一句话，嘿呀，过会起来，哎，没，嘿唔当着，嘿唔当着，所以我后来我只好选择比较好沟通的，愿意接受我的观念的，好，那比较有现代化观念的那些年轻人来合作这样子。经过两年的奔走努力，越来越多的联农愿意把产品交给曾志郎销售，曾志郎也不负众望，卖出好成绩。他说，过去吃藕粉的多半是达官贵人，现代人注重养生，吃藕粉也形成一股风潮。这是最快速的泡法，就直接先准备好热开水，然后把这个莲藕粉呢，就这样一层一层的撒上去。你们看到一层下去马上就熟了，有没有？马上变成那个红色的，一层就熟，一层就熟。然后呢，等到这一个底面呢沉到大概三分之一到一半的时候，就要停熟了。如果在等它冷却的时候呢，冰到冰箱呢，会好像变成果冻。藕粉含有维生素 C、蛋白质、钙、铁等等，是营养价值很高的食品。《本草纲目》更封莲藕为灵根，可以补髓益血、安神开胃。但是市面上却出现假莲藕粉，让曾志郎相当气愤。他说，真假莲藕粉其实很好分辨。真的莲藕粉呢，它呈现的是片状，它呈现的是片状，这样的片状。OK， 你可以仔细看它的颜色，它的颜色呢有一点，稍微呈现一点暗红，或者稍微一点黄土的那个颜色。那假的呢，假的呢可以看到完全的雪白，完全的雪白。那这个假的呢，你可以看到它的粉呢是呈现颗粒状。来，这是假的莲藕粉，两者给它比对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真的呢呈现暗红色，假的根本就不会变颜色，再怎么煮都还是一样白色的。莲藕粉大概都会像统一像农会买这种包装，这是农会统一自发的包装，上面呢是写着莲藕粉三个字。比如说莲叉藕粉，那个莲叉藕粉就是假的。干枯的莲花池，白河镇的莲农们没任它荒废，而是挖出莲藕制作藕粉。11月是耕耘的季节，也是收获的季节。曾志郎和农人们一样，珍惜埋在荒田底下的价值。他更期盼阿公阿嬷用心制作出来的好产品，能被更多人认同，被更多人看见。每个精彩人生都在台湾1001个故事，说不完的故事让海英慢慢说给你听。别忘了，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会，拜拜。